歡迎收聽提神百香果靈修頻道，願神嘅話語成為你嘅導引。詩篇93篇1至5節。耶和華作王，他以威嚴為衣穿上。耶和華以能力為衣，以能力束腰，世界就堅定，不得動搖。你的寶座從太初立定，你從亙古就有。耶和華，大水揚起，大水發聲，波浪澎湃。耶和華在高處大有能力，勝過諸水的響聲，洋海的大浪。耶和華，你的法度最的確，你的殿永稱為聖，是合宜的。願神嘅話語成為我哋腳前嘅燈，賜我哋超越環境嘅平安。奉主耶穌基督聖名禱告，阿們。